所以徐巧芯呢，他现在就说了嘛，王一川他的手机讯号分析青鸟运动的资料来源，好，徐巧芯说就是民进党他们的主管会议当中哦报告的四方电讯交叉比对资料就发现了，好，这两份资料是一模一样的。那另外他还点出了四方电讯的董事长吴彦宏，他其实就是总统赖清德的亲信。好，但是在徐巧芯讲完之后啊，民进党的秘书长林佑昌他就说了，民进党每天很多的会议啊，但是绝对不像徐委员所说的那样子。他说徐巧芯现在很可怕，难道是在监控民进党的中央党部吗？好，但是有政治粉专他抓到了一点哦，他说林佑昌只有说匪夷所思，但是并没有否认徐巧芯说的有这一场会议，所以难道真的有这么一场会议吗？好，我们来看到中时新闻网的新闻透视就提到说，绿营的后院失火了，王羲之城信赖破口，因为他们就提到说啊，徐巧芯现在完全是打中了要害，扯出四方背后与民进党丰沛的党政关系，而且呢，营业项目没有舆情监控分析，结果昨天被问到的中华电信的副总，还有 NCC 副主委，他们都说还要再去了解，就连民进党的秘书长林佑昌也并没有否认，反扯说是徐巧芯在监控民进党。那如果此事为真的话，恐怕又会掀起极大的风暴。好，所以前立委郭正亮他也说到了，王一川呢不是重点了，好，重点是那个有能力做电信大数据调查背后的单位，从中华电信的大数据中心哦，到他的这个子公司四方电讯也是有机房的，他们才有能力来做这个事。而且徐巧芯手上应该是还有别的东西哦，或者是有深喉咙爆料，好，一旦爆料出来的话，这个案情又会有进展了。好，所以现在四方看起来政商关系好像蛮不错的，尤其是跟民进党嘛。好，我们就来看到这位四方电讯的董事长吴彦宏，他呢曾经是新潮流派系大佬洪启昌的助理，所以也再度引发大家觉得是不是民进党这边政治筹佣心系盘踞卡好卡满呢？不过总统府发言人他说啊，这个是胡乱拼凑的，他说赖总统与四方电讯及这个相关的人士都没有任何的往来。好，但是呢，蔡正元他提到说了，吴彦宏他跟赖清德两个人好其实是师兄弟的关系，所以我们先来听一下蔡正元的说法。四方电信是中华电信公司的子公司，就凭了这一张身份，是这个招牌够亮，他拿到这些标案其实一点都不用意外，因为是左手给右手的，对啊，所以大家也不会怀疑，因为反正就是你自己的子公司哈。那吴彦宏身份这个更特殊啊，他是洪启昌的助理，不要忘记，也有一个人叫洪启昌的助理，那个人叫赖清德啊。所以吴彦宏跟赖清德是师兄弟的关系，师兄弟的关系，哎，奇怪，师兄当了总统，这个师弟混个公营事业的高待遇的董事长，这个并不为过吧？哈，而且护航的各方面都很方便啊。要从中华电信里面拿到比较特殊的资料也不难啊。所以四方电信就会出现在民进党的会议记录里面了。那这代表什么含义？哎，王义川讲的都是真的啊。哎，四方电信有交叉比对这份这个所谓政治征收的资料。而且还在由新媒体部的负责人在他们党务主管里面开会，而且他们当时的秘书长没有来，是内政部长林佑昌，哇，这一挂骂掌，这个端午节这个骂掌，这挂真大挂，第五纵队，所以这个徐小新哦立下了一个不小的功劳，大家睁眼睛看，台北地检署，当你这一份资料一丢出来，徐小新这份丢出来的话，正常的办案程序就要搜索民进党中央党部。他敢不敢搜索？他不敢，打死他都不会。为什么？敢去搜索的检察官，你以后要不要混啊？不过放心啦，民进党还是安然无恙的啦，哈，顶多那个倒霉的王义川哈，要苦一段时间而已啦。好，所以呢，蔡正元他说吴彦宏跟赖清德两个人是师兄弟的关系哦，所以的确是有一点点关系。那绿营人士又说到了说，他说呢，四方电讯做的是独门生意，非常赚钱。他说怎么会扯到去搜集个资呢？所以他认为说不太可能哦。不过我们另外来看到，其他中华电信的子公司也被曝曾经是被新系视为禁卵。好，我们来看到民进党的前立委赖静玲，他过去其实就曾经担任的中华电信子公司神脑国际的董事长，直到2022年的时候才
卸任。台北市的副市长林奕华，他在担任国民党立委的时候，他也曾经爆料说了，2016年蔡政府上任之后，国营事业是陆续的盘踞绿营的人马，特别呢就是中华电信旗下的16家转投资公司都是小金鸡母，所以最后也变成了绿营派系兵家必争之地。好，我们今天视讯邀请到的就是台北市议员张思刚，思刚哥早安。早安，宜琳，早安，大家好。好，所以思刚哥，根据这个徐巧芯的爆料呢，现在就被发现嘛，在民进党他们会议当中拿到了这个资料，跟王义川他爆料出来的资料长得是一模一样。那刚刚也说了嘛，这个世方电讯的董事长呢，就在我后面这位他呢就是跟新潮流看起来也是有一些关系。现在我们的总统刚好也是新潮流，所以接下来我们会不会真的爆发这种人民被监控的问题呢？思刚哥怎么看？已经在监控了。是已经在监控，不是爆发。从民进党掌权到现在，各式的各样的预算、人力，然后各式各样的技术，有的技术呢是用明着买的，有的技术呢是用暗着买的。比如说像以色列有一些很不错的一个监控技术，然后呢，听说呢我们的军方也有像去做一些接洽，所以民进党对于监控民众，对于监控大家平常的日言一行参加什么活动，基本上呢非常非常有兴趣呢，而且在其中呢其乐融融啊。所以 王之心呢所讲的这些事情呢，我觉得这是有所本的这个虽然平常在政论节目上面很喜欢那个吹牛啊扯皮啊，但是有的时候也三分真七分假。真真假假，虚实穿插在里面所以你说他会去讲这个事情，代表说他应该有看到一些相关的资料。那昨天徐小菁爆料，像这世方科技，那这些科技都是中华电信的子公司。中华电信呢，在过去8年里面是成为新潮流盘踞国营事业的大本营，不管是从上到董事长，底下什么副总啦，甚至某一些的这种特殊任务的这种标案。成立的一些子公司等等很多都是新潮流的朋友呢，一个把他拉，一个把他进来的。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我想相关的很多的资讯，基本上呢都在中华电信的手上，也在新潮流这些掌控中华电信讯息的人所以我觉得前天北检去传的王义川，我好像传的时间不长，只有40几分钟，我不知道是不是王义川直接跟北检检察官说啊，我是好人啊。都是我在胡说八道，然后可能就这样讲一讲让他走。但是我觉得北检应该要请谁呢？请徐巧芯去北检去北检呢，请他呢把这些相关的资料呢通通带去，作为北检的办案的这个参考，这基本上才可以展现出检察官呢做这件事情基本的态度。因为很多的新的市政已经跑出来了，所以很多的市政呢证明了这个王义川所得的资料呢是有凭有据的。所以我觉得徐小菁呢，甚至可以主动要求呢，请他把这个资料呢，主动拿去给北检作为他办案的参考。这样所以看得出来就是之前像林奕华，这更早了，2016年就有做这些相关的这些统计了。所以像2016到现在8年整个的盘根错节，人民的资安、人民的这种各自的问题，然后去哪里活动的问题，基本上呢都被民进党这个相关派系掌握的一清二楚。而且我觉得还有一个特别的是，也许这些资料呢并没有给民进党全党公开，也许只给某些人呢闻香甚至如果给某些人作为政治攻防之用所以昨天林佑昌的秘书长回答的也是支支吾吾他说那小心怎么会知道我们有开这个会啊，那显然就是有这个会的存在嘛有这个会议的存在。所以我像这后面的这种深喉咙爆料者持续的丢资料不管是在民进党内部的或者中华电信里面的这些比对资料，对于中华电信来说，对于电信公司来说，其实呢并不难，相关的技术呢都在手上。所以王立川呢，他越想把这个事情呢轻描淡写，把它挂作自己身上画后栏。但是呢，我觉得大家这个事情一定要追下去，因为这持续追下去，很可能就会爆发民进党的长期监控民众的隐私、行踪，甚至呢相关的这种资讯。有没有在利用这个机会呢去窃取很多大家谈话之间的资讯，这样的事情在国外呢也是屡见不鲜。快点购618狂欢年中庆，全场惊喜等你来拿。您也想要加值行动力，维持青春美丽吗？618年中庆，实际盐胶原蛋白生态，买6盒就送5包每日完胜口含定，买8盒就再加码送14包梦梦水饮品，绝对能让您满载而归。
全场消费满千就送百，最高回馈10%。另外不限金额，消费就能100元加购中天文创经典商品。6/18狂欢节，一起来快点购，线上欢庆，享受绝佳购物体验吧！